这大海又退潮了。今天咱们来到了这传说中的迷魂阵中，出发捡好东西。这一进来就遍地的小海，一条八爪鱼，我的天哪，这么大，这好像已经死掉了啊！夹起来，收走。传播快手正能量，垃圾啊一定要随手带走。又发现了一只卧沙的花开蟹呀，出来吧你小腿儿，收。以我赶海的经验啊，这小鼓包下肯定有大货。哎呀妈的，一只小香螺，又发现了一只张牙舞爪的梭子蟹，收！我天哪，这底下是啥呀？好长的触角呀！出来吧你！一只八爪鱼，收！来了一只卧沙的高手啊！这种鱼身体的颜色和这沙滩特别像，收！又来了一只卧沙没握明白的螃蟹。如果你喜欢大海，喜欢赶海，就留下你免费的双击加关注，看我赶海这。